你们的题目是，请用成语形容迪丽热巴旁边的杜海涛。我觉得在这直观一点吧。我觉得是这样的啊，只有一个要求，不能人身攻击。何老师，你先管一管他们，他们上来就说一言难尽。我跟你说，形容一个男人一言难尽是非常好的，说明这个男人有内涵，非常丰富。我其实也很喜欢这种金玉其外这样的，我也可以接受，大家可以踊跃一点。因为金玉其外那个半虚其中就忍不住要脱口而出了。来，我们先以第一个成语来定下一个基调，准备，开始。一毛不拔。琴姐，你说话要负责任呢，还不如一言难尽呢。我想问一下小华，用一毛不拔来形容人是可以的吗？我觉得没有什么问题。接下来继续。炯炯有神。受之有愧啊。贼眉鼠眼。我在这真的是如坐针毡呢。那个海涛，你可不可以马上表现一个炯炯有神和贼眉鼠眼的切换？炯炯有神，贼眉鼠眼。好，下面继续形容杜海涛。气势磅礴。稳如泰山。眼大无神。眼小聚光。锱铢必较。虎头虎脑。罄竹难书。是刚学的，他们两个人带坏我了。小猪佩奇。翩翩少年，年事已高。我真的是野蛮生长啊。我尽力了，真的，我想不到好。来吧，来，准备，翩翩少年，年事已高。好，继续来。此物只应天上有。说说看，海涛哥在你心中的感觉。貌美如花。貌美就貌美，别如花。哎，貌美如花后面，胸怀坦荡。哦，可以。施恩图报。哎呀，没有啦。好不容易憋了两个。好，谢谢他们，来掌声。哪一队给你们的印象比较深？首先，彭敏，你先说。有王俊凯这队给我印象比较深。原因是，因为我特别喜欢王俊凯。小伙儿，你这审美挺主流啊。来，小华，就指着你了，来吧。我其实会比较倾向于隐队吧。我错了，何老师。没事，我们可以问观众。想问一下，来问一下红队的朋友，红队的朋友，你们觉得哪一队比较好？好，没事了，进入到下一个环节，来吧。